Bonjour，小狗子陈皮继续带领大家做题，共同学习，共同进步哦。Allez, allez. Une distance de sécurité correcte est égale au minimum à 1 seconde. Réponse A. 2 secondes. Réponse B. 21，正确的安全距离至少是多少秒呢？这道题我们记住就好了，2秒。如果我们把之前的视频都顺着看下来的话，安全距离这个词一定会看懂的，也是一种视觉记忆吧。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每次都会总结一下关键词，有时候看不懂全句子，但掌握几个关键词就能选对。关键词 une distance de sécurité， 安全距离。Je choisis de circuler. Sans feu. Réponse A. En feu de croisement. Réponse B. En feu diurne. Réponse C. En feu de route. Réponse D. 22题，我们来看图哦。城市的夜景，而且呢还灯火通明的。如果是问车灯，这个时候不看选项，我们也能知道这样的场景用什么车灯了。所以 A 选项不开灯肯定不对的。B 选项近光灯，这个要选哦。城市里这样的视觉下用近光灯就够了。C 选项白天的行车灯，亮度太小了，肯定不行的，也不能选。D 选项远光灯，那如果我们能记住用远光灯的几个条件，这里一定不会选择远光灯，所以这道题不是多选题，只选择 B。关键词 feu de croisement 近光灯 ，feu de route 远光灯。Je continue le dépasseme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3，这道题是问我们是否继续超车，答案选择 No。这是条双向3线的路，我们呢现在在超车路段上，但是呢，大家看右侧路边的蓝色指示牌告诉我们，前方150米开始并道了。而且呢，在你前方位置的地面上有一个向右指示的箭头，看到这个箭头就告诉我们超车路段已结束，我们没有机会再超车。同时，后视镜里我们后面的车和我们有很长的一个安全距离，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你回到右侧的车道就好，再超车会很危险的哦。所以这一题我们选择 B。关键词 le dépassement 超车。En s'arrêtant, le conducteur de cette voiture a pris la bonne décisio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4，前方的这辆红车停车，这个决定是否正确呢？我们选择 We。我们分析一下条件啊。最前面的公交车打开了左转灯了，说明它启动就左转。而且我们要时刻注意公交车或者大货车这种尾巴很长的车，它需要转动的空间比较大，所以呢，我们为了安全考虑，还是要离它远一点，不要紧贴着它后面。有时候我们停在公交车司机的盲区，刮到我们也是有可能的哦。大家记住，离得越近越接近盲区，所以离它远点更安全。关键词 une décision 决定。L'intensité d'une conversation influe directement sur la durée du temps de réactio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5题，这道题的意思是紧张的对话直接影响反应时间的长度。我们选择 We。我理解呢，就是讲电话越紧张，越集中注意力在电话内容上，那么势必会分散开车的注意力，那我们的反应时间当然会增加咯。本来1秒发现危险，可以反应过来，然后采取行动的，但是我们专注于讲电话，所以对危险反应慢了。
那就出事故了呗。这道题我是这样理解的，大家有什么想法呢？可以下方留言哈，我们共同讨论。关键词 l'intensité 紧张 une conversation 交谈 le temps de réaction 反应时间。Perdre tous les points lors de la période probatoire équivaut à un permis invalidé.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6. 实习期内丢了所有的分数，意味着驾照失效，是吗？是的，选择 V。实习期2到3年，刚开始第1年6分，然后2到3年内获满12分。如果在此期间分数全丢，也就是驾照失效，而且呢没有机会短时间内补回分数哦，意味着重新考够的，重新受折磨，跟我们现在一个状态，抓心挠肝的学够的吧。这道题要看懂 perdre tous les points 丢掉所有的分数， un permis invalidé 驾照失效，这2个词组学会了，我们就能选对了。关键词 perdre tous les points 丢掉所有分数， un permis invalidé 驾照失效。 Sur le plat, je stationne sans le frein de parquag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7. 题中问我不拉手刹就停车走人行不？当然不行了，选择 No。 既然有手刹这个装置，肯定是车辆必备的呢。平地不拉手刹，车子就不会自动跑掉了吗？那你太低估轮胎圆形可以自由滚动这个原理了。所以不要觉得只有斜坡车子才会滑动，不拉手刹，平地依然可以滑出去的。这道题选择 B。 关键词 stationner 停车。 Le stop and start permet de moins pollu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De moins consommer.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8. Stop 和 Start 键是可以减少污染和消耗的吗？是的，都选择 We。 这个键就是在堵车时我们按下去暂停发动机，它可以减少尾气排放，也就是减少污染，同时呢也减少了燃油消耗，所以我们选择 A、C。 Stop 和 Start 呢都认识，接下来再认识3个词 moins polluer consommer 就能选对了。关键词 polluer 污染， consommer 消耗。Ce panneau m'aide à évaluer la distance de sécurité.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e suis à plus de 2 secondes du véhicule devant moi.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9. 题中问旁边的指示牌可以帮助我们估计安全距离吗？是的，选择 We。 咱们都知道安全距离是2秒，那方法就是当我们看到前方的车子从右侧的路牌通过后，我们就口中默念 1 Mississippi， 正常语速就好。当我们正好到牌子那里呢，念 2 Mississippi， 这个时候前方的车和我们就是安全距离了，是不是很简单？所以问题2，我们和前车是2秒的安全距离吗？选择 We， 是的。关键词 évaluer 估计。 Il faut généralement changer les essuie-glaces. 1 fois par mois. Réponse A. 1 fois par an. Réponse B. Tous les 3 ans. Réponse C. 30. 这道题是问多长时间换一次雨刷器呢？这个我们记住就好喽。
1年1次，让我想起了《非诚勿扰》里的车晓。这个小玩笑，也许大家就能记住这个时间段了。题中有 changer 更换和 les essuie-glaces 雨刷器，选项还是问时间的，那应该就是问多长时间换吧。所以别的不用看懂，就选 une fois par an， 1年1次就够了，简单吧？关键词 changer 更换 les essuie-glaces 雨刷器。今日份试题，小狗子陈皮讲解完毕。明天继续期待与你的相见，点赞加订阅，爱你哦！